还有中秋节应景食品月饼呢，除了订购以外，也可以自己动手做。在彰化县西湖镇大土里的居民呢，他们就相约一起来制作月饼，而且制作数量是1000个，准备免费发送给弱势团体，同时也让里民们自己品尝亲手制作的幸福月饼。彰化县西湖镇大土里社区居民感情相当好，中秋节前夕还一起制作月饼，要发送给弱势家庭之外，也要在社区的中秋晚会上和里民一起品尝。我今仔日大土里社区发展协会啊，我们在志工伙伴哈啊，伫咧甲做这下做这下月饼哈啊，做真来非常成功个啊，我们预定我们做要做1000粒。阿不然呢？我们在关怀，我们在弱势团体哈，阿个明仔载，阮老这份中秋联欢晚会哈，阿要来吼，咱阮了这大同社区也在里面来享用安尼哈。那我们今天这个月饼哈，有两种口味，一种是红豆沙，然后包那个花椰子是咸酸甜，大家就吃起来有酸酸的那个口感，很好吃。另外一种是绿豆沙哈，改包会包户。因为中秋节要有发物那个，所以大家吃起来就口感就很不错。这样虽然不是高级礼盒，但小小的月饼中却有满满的心意。联合报林云婷彰化报道。